由工研院研发的自动驾驶车预计十月份在新竹南寮渔港进行道路测试。新竹市长林智坚北上宣布喜讯，希望能够分享成功经验。为了让新住民朋友更了解台湾公民权利如何展现，内政部特别举办模拟投票体验活动，带领新住民朋友投下神圣的票。2020新北市冠军马拉松明年3月15日举行，从即日起至10月23号，受理报名也朝向国际田总金标签认证规范目标来努力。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凯播大台北新闻，我是一凡。由工研院研发的自动驾驶车在四月份正式亮相了，9月初获得交通部核准测试计划，并且发出了首张专用测试的车牌，预计十月份就可以在新竹南寮渔港进行道路测试了。对此，新竹市长林智坚特别北上参加了半导体展，亲自向外界宣布这项喜讯，希望很快能够分享自驾车上路的成功经验。新竹市长林智坚与工研院副院长张培仁开心合照，宣告由台湾研发的自动驾驶车将在新竹南寮渔港进行道路测试。双方从三月份签订运行合作备忘录后，9月初就获得交通部核准自驾车测试计划，顺利取得国内首张牌照，让自驾车可以上路进行路况测试。新竹市政府及工研院都非常欣喜的是，因为我们都知道，自驾车的发展是迎接着未来下一个世代科技产业非常关键重要的一环，所以在这里，借由这样的一个机会来和大家分享这样的喜讯。林智坚开心宣布喜讯，因为对科技发展重镇的新竹来说，自驾车上路更具有指标性。新竹市政府除了在渔港建置场地和警示牌面的硬体设备，让自驾车能够安全运作，也希望累积测试的经验值，处理往后在实际道路上面可能遇到的各种状况，让很多厂商呢可以见证并了解这个自驾车它真正在 open 场域的时候是怎么样来运行，然后呢有哪一些相关的技术必须放在这个车上，它才能够让这部车真的是很 smooth 的在路上跑啊。那这边就会引发非常多的商机。国际市场分析，在2025年，自驾车商机将可达到420亿美元。台湾积极投入研发，希望吸引厂商加入，对政府来说也是宝贵经验，可以制定自驾车相关配套与法规，不只改善交通，也让科技发明接轨国际。记者邱世明采访报道。为更了解央北社区住宅工程进度，新北市长侯友宜专程前往新店，听取社会住宅内的社福空间规划简报，还在现场实际测量门宽的宽度，确认是否能够让轮椅进出。而测试结果让侯友宜也相当满意，央北社会住宅也将要在明年1月份完工，总共有1070户，除了适合全龄化居住，也更加照顾到弱势族群。新北市长侯友宜日前来到新店视察央北社会住宅工程进度。这个案子是全国首创以区段征收方式取得土地，从2017年5月开工，规划1.5公顷土地新建1070户。简报中指出，整体工程为地上21层、地下2层建物，1到3楼设有托幼、长照、身障等社福空间。在中庭的部分，我们设置共融游戏场、阅览室以及多功能的活动中心，其中在 A 栋的部分由社会局设置小型社区身心障碍者日照服务，那在 B 栋的部分由社会局设置公托中心，在 D 栋的部分也设置了公托中心。为了测试居住品质，市长侯友宜准备了量尺，测量门框宽度是否能够让轮椅顺利进出。测试的结果让他相当满意。他表示，央北社会宅除了提供青年安居住宅空间，在整体的居住设计上，更以全龄化、全通用的考量，也就是希望能够落实老者安之、青年居之、少者怀之的目标。除了住宅本身以外，还兼具照顾我们的整个社会福利弱势的族群，以及照顾我们的长者、幼者、妇女同胞，所以这个
央北的社会住宅绝对是我们全国的一个典范。随后市长侯友宜也参观了不同房型的样品屋。央北社会住宅一共有三种房型，包括套房795户、两房221户以及三房54户，最大坪数为22坪，临近捷运小碧潭站以及捷运环状线14张站，交通机能相当的完善。9到10月开始进行招租作业，整体的工程预计在明年1月17号正式完工。市长侯友宜屡屡来视察关心，可见央北社会宅对于新北市的指标意义非常重大，而这也将是全国首座的全方位社会住宅。记者陈小丹采访报道。新北市捷运局公布了两支影像纪录片，分别是五线齐发工程纪录片和新北环状线道路复旧纪录片，希望透过影像让民众更了解工程的现况、进度，还有施工困难以及挑战，也借由纪录片的发布，展现新北市三环六线一定要实现。新北市捷运局日前公布了五线齐发工程纪录片，希望透过影像让民众了解工程进度以及施工团队努力不懈的心力。在这部纪录片中可以看见目前正在施作的五线，包括新北环状线、淡海轻轨、安坑轻轨、万大中和线和三莺线，各线的现况和施工挑战在近五分半的影片中精华呈现。另外影片中还提到了许多创举，像是 MIT 国车国造、第一条彩色捷运线、票选车厢活动、吉米公共艺术等等。影片最后更以三环三线再加三线，要用202个车站串联235公里的路网，要成为北北桃的发展核心。而除了这支影片之外，另一支新北环状线道路复旧纪录片则透过了影片记录环状线在施工时所面临的困难和挑战，包括了吊装作业、浅顿工程等等。环状线的大坪站的月台距离我们新店线的车站的底部距离大概是有将近6米的一个距离，我们的要求是非常非常的严格，几乎在浅顿穿越营运中新电线大坪车站的时候，对上面的车站是完全是都没有影响的。新北市捷运局表示，复旧工程分为两大重点，除了复原原有人行道外，也会拓宽全线人行道，优化工程长度约22.5公里。影片中借由工程人员的访谈，希望让民众知道艰困的捷运工程背后是如何一步步的完成，也访问了民众对于捷运的期许。即将在年底通车的环状线将串联新店、中和、板桥与新庄地区，民众不需要再绕到台北市转乘，大幅缩短了通勤的时间。而借由这两支纪录片，更展现了新北市政府宣示三环六线一定实现的决心。记者陈小丹采访报道。距离明年1月11日的总统大选只剩下几个月的时间了，为了让新住民朋友们更加了解到台湾公民权利如何展现，内政部特别举办了模拟投票体验活动，内政部长徐国勇和移民署长邱风光等人也化身为一日选务人员，带领新住民朋友投下神圣一票。在标示有英语、越南、泰语、印尼等等不同语言的扛棒之下，内政部长徐国勇当起一日选务人员，带领三位新住民先出示身份证件领取选票，再进入投票所盖下神圣一票，最后再将选票折好，分别投入总统跟立委票柜，提前体验即将到来的2020总统选举。新住民来到台湾的以后，那当然有一些在语言方面多多少少可能在沟通上有一些还没有那么的完整，甚至有一些在投票的过程里面我们怕有语言的隔阂，所以我们也特别利用这个机会那我们由移民署，我们用各个国家的语言来跟我们新住民朋友来沟通。包括来台定居16年、来自美国的中研院士余文生，今年5月已经规划取得我国身份证，是不折不扣的手头族。除了对参与选举感到期待，新移民也相当珍惜架杠的民主价值。很高兴变成台湾人，还有有这个权利投票，很重要。在美国18岁才可以投票，在台湾20岁，而且在台湾要回固定的地方才可以投票。在美国如果比方说搬家的话，可以
改投票的地方。在台湾选举什么都不太了解，因为从来没有经历过，但是今天呢很清楚，然后慢慢的一步一步带我们这样子做，我觉得让我可以明确知道要怎么投票的手续。目前全台湾新住民人口大约有55万人，随着许多新住民二代逐渐成年，加上取得身份证的外籍人士都能享有投票权。不过还是要提醒选民，投票时除了不能使用手机跟照相机，更不可撕毁跟带走选票，否则将会被罚款甚至坐牢，千万不要以身试法。记者郭灿勇采访报道。广告回来告诉您，争取消费者权益的消基会首度转变形象，深入社区推动全新的社区营造，把时下流行的夹娃娃机变身成为历史文化传递者，让玩乐也可以学习。一起去哦！好啊，去美国看大联盟秀一下。到韩国跟欧尼尔爸爸也很去。美国、韩国这么远怎么去？不用花大钱，每月只要148一起去一下。HD 148高画质套餐，运动赛事、热门电影去。各国综艺、旅游频道，在家就很去。凯波大翻屏 HD 148高画质套餐 ，A、B 三任选，每月只要148，就是那么去。快拨0809-009-658，凯波大宽屏。还有好礼神你选，太帅啦！现在下载监理服务 APP， 可以查询很多安全资讯哦。掌握行车大资讯，不用幻想小确幸。欢迎回到凯擘大台北新闻现场。2020年新北市晚金石马拉松将要在明年的3月15号举行。新北市体育处从即日起到10月23号接受报名，并且在10月24号下午3点办理公开抽签。为了朝国际田径总会最高级的金标签认证规范来迈进，今年特别变更了赛道路线，还有报名组别，希望给跑友更加优质的参赛品质。报名正式启动，请帮我们粘贴上去。嘉宾们共同贴上主视觉标志，宣告2020新北市万金石马拉松报名活动正式开跑。2020新北市万金石马拉松将于明年3月15日举行。这项获得国际银标签认证的马拉松赛事，每年参赛限额11000人。为了公平起见，新北市体育处从即日起至10月23日接受报名，并将于10月24号下午3点。办理公开抽签，我们整个的报名还是维持11000人这样的一个水准，那主要就是让这个整个赛事的顺畅度更好。从明天中午12点开始来报名啊，一直到我们23号的中午12点为止。那24号下午3点会抽签来决定哪些人报名成功。勇于自我挑战的万金石马拉松是台湾唯一获得国际田径总会认证的银标赛事，而2020更将朝最高级的金标签认证规范迈进，不仅变更赛道路线，也变更报名组别，希望给跑友更优质的参赛品质。包括我们把路线改变一些上坡路段我们把它调整为比较平坦的路段，目的就是希望让这个赛事更具有挑战性，更具有打破纪录的可能性。那我们也把组别做了调整，以前的所谓快乐码还有迷你码7公里跟14公里我们改成了挑战码10公里。宣传记者会中，担任活动代言的艺人李佳颖特别穿着2020蓝色跑衣亮相，立刻成为镁光灯焦点。他除了鼓励大家自我挑战外，也希望自己能在十公里的挑战码中获得佳绩。记者伦宏采访报道。庆祝一年一度的孔子圣诞，台北孔庙在9月28号这一天举办试奠典礼。因为适逢周末，今年又是台北孔庙90周年纪念，孔庙特别举办封街园游会，把古代文人的六艺设计成闯关游戏，让民众体验儒家文化，而且还能够拿到好礼。主办单位欢迎民众共享盛举。
它不能加装任何的瞄准设施或者是能够稳定的设施，这种弓在国际定义上称之为传统弓。传统弓箭搭配方形靶，重现儒家六艺，要让民众体验古代射箭技巧。另外还有出版社开发网络互动游戏，让儒家文化不再是遥远距离。庆祝至圣先师孔子诞辰2569周年，台北孔庙除了举办祭孔大典，还有传统手作和创新科技等着民众来体验。年轻一代啊，能够多参与啊我们的这个传统文化啊，我们儒家儒学的这个活动，所以我们在当天呢、啊，在大龙街哈、啊、有封街办研游会，那欢迎大家呢能够一起来参与。今年9月28号适逢周末，刚好又是台北孔庙90周年纪念。孔庙特别在所在地的大龙街举办封街园游会，全场以儒学为主题，不只有 Q 版孔子毛巾的纪念品，现场还有纸艺教学，还能穿古装拍照打卡。台北国税局大同稽征所也在现场举办宣导活动，让大家闯关拿好礼。闯完关的时候呢，就凭这个闯关券呢，一来可以摸彩，二来呢可以领得这个能洗金以及这个保鲜盒二选一。每年祭孔大典时间都很早，民众赶不上观礼，今年不妨现场参加园游会活动，同样也能感受儒家文化。记者邱世明采访报道。我国高龄化少子化的问题越来越严重，照顾人力相对吃紧，因此台北市政府积极推动社区照顾，在北投区清江里就成立了慈悲关怀据点，整合联医资源，协助年长者就医看病，还会安排医师到家中看诊，落实医疗社区化，减少家人的照顾负担。长辈们展现学习成果，演唱日文歌曲，大伙每周都来上课，不但学会多首脍炙人口的日文歌，也结交许多好朋友。这是北投清江里的日常学习课程，现在服务在升级，导入市立联合医院资源，提供社区更全面的照顾。这是一个社区的觉醒，我们是比照国际的慈悲关怀社区的这种规格来做哈。其实这个地方它的里民的凝聚力很大，因为它有非常强壮的这个志工的团队啊，它也做得非常热忱。拉下红布幔，清江里慈悲关怀社区据点正式成立。结合地方信仰中心慈后宫，以社区为主体，不只介入弱势及老人照顾，更与在地居民、周边商圈、学校等进行生命智慧交流。结合医院的系统，有系统的、更长期的，而且实质上是等于是医生走到社区来，跟社区在一起，然后结合我们原有就有办的这个家庭访视也好，或者是电话问安也好，能够把这个医疗很及时的带到每一个里民的身上。面对高龄社会到来，老人越来越多，加上少子化情形，家庭照顾人力严重不足，因此联合医院积极推动社区照顾，希望把健康、医疗、性爱的服务带进社区，为银发族提供更好的服务品质。记者尤祥廷采访报道。周末夜晚要欣赏歌剧，不一定要到国家剧院。台北市大安区民辉里长陈威珍就特别和文化局合办“文化就在巷子里”艺术展演，让当地居民欣赏精彩的歌剧演出，现场座无虚席，家贫如草。当女高音遇上管弦乐团的魔力提琴守门，该如何克服重重障碍，携手破除黑暗魔咒？这是由台北市文化局主办的“文化就在巷子里”艺术活动，邀请大安区民辉里里民感受经典歌剧选粹带来的震撼。第二首莫扎特的《欢庆喜悦》，我觉得这一首对我来说，好像感觉到就是好像听起来就是很欢庆喜悦的感觉，让我们的心情哦，就是非常的舒畅。去国家音乐厅，你就会觉得说，我就是在那种很特别的场合来听这种很特别的那个表演。可是在这个地方，你会希望说能够听到的是跟我们的生活、跟我们的习惯，是比较有点关系的。包括莫扎特、奥芬巴哈等等知名作曲家毕生心血结晶，以及百老汇经典音乐剧《悲惨世界》等等，一首首让人耳熟能详的音乐巨作，都在相送室内乐团诠释之下洗涤人心。我觉得那个《悲惨世界》很好听，
很大众都能接受的音乐，所以大家听起来都是很棒，就是众所皆知的音乐，很好，希望它可以多办。因为像歌剧啊，像一些的西洋的音乐，那现在很多年轻人渐渐都已经忘记了。好，那其实也是我们这种年龄五十几岁的人早期的一个回忆。那所以希望说能够借由推动这样的音乐会，然后让更多的人能够去重新让我们这个年龄的人可以重温旧梦，让年轻人可以知道原来古典音乐也是有这么漂亮的这么优美的音乐。庄严圣洁的教堂里，纵使表演没有华丽布景跟衣着，明辉里里长陈维珍送给社区民众的心灵鸡汤依然十足诚意，已让现场上百个座位座无虚席，家庭如潮，让前来欣赏的大小朋友们就近感受一场艺文熏陶。记者谷灿勇采访报道。过去都是站在监督立场争取消费者权益的消费者文教基金会首度转变形象，结合台北市都更处、社区大学、全国促进会，深入社区推动全新的社区营造，把时下流行的夹娃娃机大变身，成为地方历史文化的传递者，希望借此寓教于乐，让玩乐也能够变成学习的一部分。投入硬币，转动手把，看准喜欢的物品就瞄准往下抓，这是时下流行的抓娃娃机，但仔细一看，这台夹娃娃机似乎有些不一样，结合在地内湖历史故事以及相关物品，让夹娃娃机大变身。各地的这种文史的特色呢，融入在我们的娃娃机台里面，那让社区的民众从游戏过程当中呢，可以了解地方的文史开发的历程以及它的精彩的故事。有鉴于现今流行的夹娃娃机常会出现一些儿童不宜的物品，消基会首次结合台北市都更处、社区大学、全国促进会，深入社区推动全新的社区营造工作，把相关地方历史品项放入夹娃娃机台里，让玩乐也能成为学习的一部分。这次挑了六个古迹啊，那这六个古迹是内湖地区呢算是非常有代表性的历史古迹啊。那所以我们希望说我们的学童们或者是我们的年轻人呢，也藉由这样的活动呢，也认识了整个内湖地区的整个文化或是它一个历史或者是一个古迹，我想应该是朝这个方向来努力看看。对，从内湖区康林国小首发，结合周边六间夹娃娃店的六台娃娃机，让内湖区的特色古迹或者是地标内容，像是碧山岩、剪头福特祠等六个景点都放进夹娃娃机内，另外还有手机 QR Code 可以连接官网得到更多的资讯。以往都是站在监督的立场争取消费者权益的消基会首度转变形象，希望借由第一次的社区参与跟广大的消费者更亲近。记者曾德华采访报道。纳税者权利保护法于106年12月28日实施，基本生活费不课税，104年申报106年度综合所得税时可适用，设置税务专业法庭，落实专业审理，设置纳税者权利保护官，协助纳税者进行税捐争议沟通及咨询。新法的改革对全体纳税者的权益保障绝对是一大要剂。租税正义为你在，赋税人权站起来。发掘新北在地职人故事，记录职人精神与传承。新北职人，传承，再造。欢迎再回到凯播大台北新闻现场。台北市迪化街经过这几年来的商圈再造建设，成了年轻人必逛的打卡景点，就连外国观光客也慕名而来。台北市观光局这一期的台北画刊就把大道城规划成活教室，要带民众导览体验做传统料理，还找来艺人安妮来大秀厨艺。而热爱中式料理的她，毕生梦想就是在大道城来开一家自己的卤肉饭餐厅。五种食材究竟能不能够五个全答对呢？
穿起学生服，来自俄罗斯的艺人安妮和台北市观光局长刘玉婷来到迪化街，体验有百年历史的大道城活教室。两人 PK 从认识中药材开始，对台湾相当熟悉的安妮一下就通过考验，还在现场煮药膳鱼汤。从处理鱼肉的刀法看来，会下厨真的不是用嘴巴说说。我就可以先给大家看，我觉得我这边好漂亮啊，好美啊，真的是有刀，是真的，然后你看这边就完全没有肉。中式料理难不倒安妮，还邀局长要在大道城开店，而且卖的餐点也要有浓浓的台湾味。鹿肉饭，好，鹿肉饭可以，然后一些小菜，就比如说皮蛋豆腐啊，皮蛋臭豆腐啊，臭豆腐，我很爱臭豆腐，你很爱臭豆腐，对。我最喜欢吃皮蛋豆腐，然后一些小菜，然后也可以加一些就是国外来的小菜，就像俄罗斯的什么的。哦，真的。外国人眼中的台北不止好逛，更是美食天堂。台北市观光局这一期的台北画刊就以校外教学为主题，把大道城规划成生活教室，找来导览老师带着民众走进迪化街巷弄。不只听历史，还能免费体验传统料理。我们在9月29号会有一个台北城市散步，带领大家来一起走大道城的一个活动。那希望大家能够走进历史街区，那享受一下这个美好的这个时光。迪化街这几年经过商圈转型，加上公部门大力行销，成了年轻人必逛景点，还吸引许多外国观光客慕名而来，成功打造成台北市打卡热点，也顺势带动地方经济。记者邱世明采访报道。根据卫福部统计，国内65岁以下年轻型的失智症患者约高达12000人，失智症已经是国人身心健康的一大威胁之一。长期关怀失智病友的富邦人寿，特别在9月份国际失智症月里推展了一系列的相关活动，包括了结合富邦悍将所推出的露娜主题日。以下报道带您了解。台湾失智症患者成长迅速且发病年轻化，富邦人寿特别扩大响应今年的国际失智症月，中秋连假期间在新庄棒球场展开系列活动，包括闯关拿大奖及桌游对战等，可近距离一睹明星球员风采的 Moonshot 射月全垒打棒球桌游对战摊位现场更是人潮挤爆。富邦人寿号召球迷看球赛，还可看球星携手做公益，获得悍将好手陈世鹏的签名球衣、签名球与桌游等大奖。我也是第一次来参加，对，那有这么幸运可以得到，我蛮开心的。邱小姐，你今天有没有拿到什么收获？有戴培峰的签名球。那桌游呢？太早打全垒打就没有桌游。只要后面还没有信心？有，我可以，我要带桌游回家。不少年轻型失智症病友是家中经济支柱，只要透过训练就有工作能力。富邦人寿粉丝团所发起的万人按赞挺失智活动，推出按赞超过万人即再捐出20万元给失智病友的职能延展方案。富邦人寿就是用按赞然后挺失智，还蛮棒的，就是蛮正向，然后看球赛还可以就是关怀那些议题，很好。富邦人寿这个活动很有意义，它透过群众的按赞，然后并且把这个爱心化为实质的行动捐款出去，这样活动很好啊，因为就是富邦人寿可以结合棒球，那球迷们也可以有很多活动可以参与，这样子那有抽奖机会，然后也可以推广一些富邦人寿的一些相关的东西，这样子按赞或看球赛都可做公益捐爱心，富邦人寿将公益善款全数捐给台湾失智症协会，以行动力挺失智病友，希望抛砖引玉，帮助更多失智症患者，让爱心永不间断。记者杜怀胜、李一凡，新北市采访报道。新北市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新北市气象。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小叮咛，叮咛也告诉你就是啊，我们今天新北市呢天气呢持续是受到这个大低压带的这个外围环流的影响哦，所以在东北角跟北海岸一带来讲的话，有比较明显的阵雨发生的情况。那么在其他地区来讲的话，则是一个多云时阴的天气为主，但是呢偶尔呢也会有点飘点小雨的情形。早晚感觉起来比较凉哦，有点秋意了，所以要留意保暖。来看一下卫星图上面的说明，同样可以看到在台湾附近来讲的话，这个白白的就是我们刚刚提到过的这个低压的外围环流，那么他们未来几天来讲的话呢，都持续在台湾东方里面活动，所以说呢，对我们台湾来讲的话，都是受到这个低压外环流所带来偏北风的影响，有点水汽，所以说呢，在这个迎风面的基隆北海岸啊、东北角山区这边，容易下雨，西半侧跟南侧山区来讲的话呢，也偶有阵雨的发生的情况的。
以上是今天的凯擘大台北新闻，感谢您的收看，祝您平安喜乐，我们下次新闻时间再会。